王子与邓丽欣大方认爱后，两人可说是越爱越高调，更不时透过社群晒恩爱。14日是男友30岁生日，邓丽欣这举动真是太甜啦。她上传一张王子站在写着英文王子生日快乐气球前照片，似乎已经一起庆生过。面对女友公开发文祝贺，王子更是甜蜜回复谢谢，附上嘟嘴亲吻的表情图。小两口一来一往的互动真是闪瞎众网友的眼睛。此外，弟弟毛弟也在 Instagram 祝福而立之年的哥哥，更不忘提醒他30岁了，该成家了吧，似乎在暗示要他快点结婚。小两口热恋一年多，不仅感情依旧甜蜜，粉丝们也相当祝福，要他们一直幸福下去哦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